NGO 这边做 NGO 工作。大家好，我是 Zoe， 我是小麻雀二手衣的创办人。Hello， 大家好，我是 Roxy， 然后我目前是一个自由工作者。大家好，我是韩邦，那我是一个主持人，也是演员。我叫雅琪娜，我是在电商公司做服务的。我是整理链接素食小姨。大家好，我是菊西，那我其实就是一个部落客。我是 Veronica 张玉轩，我是英国科技公司的创办人，那我服务的产业其实就是时装产业。我叫陶颖，然后 Manson， 对，是飞讯妈北区的执行总监，那同时也是有两个孩子，然后的亲职爸爸。好 ，Hello， 大家好，我是 Rita， 现在是一个学生，在德国读书。快时尚的部分等于说是 push 大家，然后去购买大量的衣服，价格是很漂亮，然后整个版型也是很美，它有它的好处在。产生太大量的商品，然后人们是用不到那么多的，会穿的衣服就只有那几件，很多都是纪念性或者根本不适合自己的衣服。去展出快时尚并不会解决根本性的问题，品牌的部分是没有办法一次就抵制完全部，是要从消费者那边去做改善。嗨，欢迎大家来到公司主题职业秀，我是插嘴编，今天的主题是你该衣柜断舍离吗？现在要播放的纪录片是《丑陋快时尚》。亲爱的，这个月你想拼 Zara、H&M、Uniqlo 了吗？快时尚让人眼花缭乱，难以招架，但好的事情都有代价。法国纪录片《丑陋快时尚》让我们看到它的丑陋成本。首先，快时尚号称的原创，却有抄袭成分。丹麦品牌 Rains 曾把 Zara 告上法院，获得胜诉。另外，销价竞争的快时尚常常剥削劳工，不然就设置染料污染环境，对人体造成伤害。也许我们都该打开衣柜算一算衣服有几件，想想需不需要那么多衣服呢？今天的语谈人有杨诗祥 Vinca， 坚果子共同创办人。在光鲜亮丽快时尚的背后，生产者和环境付出了真实的代价。卢淑芬，资深时尚媒体人，也是 Podcast 时尚脑内飞主持人。时尚唯快不破吗？答案就在消费者的心态跟行动里。凯莉 ，Podcast 百灵果 News 主持人，自信心爆棚的凯莉，相信适合她的衣服，重复穿也一样美。而风水轮流转的流行总会回到自己身上。凯莉是今晚的主持人，我们欢迎 Vinca、卢淑芬、凯莉。嗨，大家好，欢迎收看公视主题职业秀。那我们是从纪录片出发的公共论坛实境秀呢，抛出思辨的第一砖。大家好，我是今天主持人凯莉。那当然啊，说是要抛出思辨第一砖，但其实就是要找两位来聊天哦。那我们今天在现场两位这个来宾呢，一个是公平贸易品牌这个坚果子的创办人 Vinca。你好。谢谢 Vinca 来到这边。那还有我们这个前时尚杂志的这个总编辑卢淑芬总编辑，或是我们叫他乖总编。你好，你好，凯莉好，大家好。当然现场因为防疫的关系啦，所以我们今天是采取这个线上录影啊，所以基本上我们在荧幕前面就我们三个活人哈，那剩下的都是透过荧幕。我们今天有十位公民来宾 ，Hello。哇，大家好热情耶、yeah, 大家好、yeah. 大家好，谢谢你们耐心等候。好，那我先问一下冰糖跟乖总编，你们有多少件衣服？先问冰卡好了。我衣服其实超多的。真的？对，我松了一口气。这样可以吗？好几个衣柜的衣服。你不是做公平贸易吗？怎么可以有这么多件衣服？跟我们分享一下。基本上要测试衣服，我都是用那种说法。哦、oh. ，要测试衣服，所以我们你给自己的借口。每一年都会有很多的样衣。嗯，那这一年的样衣我们基本上也不会丢掉，因为我们要测试说这件样衣我可以穿几年、洗几次。嗯，就我的衣橱已经塞不下了。那塞不下之后，我有好几个麻袋的衣服。哎，我们今天这个也有这个整理师的这个来宾，我们等一下可以问他一下，这么多件衣服塞在麻袋里，会不会也不太好，该怎么处理？那不知道乖总编，你有几件衣服？你真的有数吗？应该快1000件吧。1000件、oh, ，OK。因为我做时尚媒体的工作大概快30年。所以我的衣柜从空的到塞不下，到我现在的家所有的房间里面，衣柜打开都是，我们家有三个房间，三个房间都有不同的人住，但是衣柜里面都是你的衣服。所以我的家人常说太不公平啊。所以其实也是舍不得丢，对不对？对，因为其实断舍离这个议题大家都会讨论过，可是后来我发现我曾经对确实也想过断舍离，可是后来我很快就发现我很后悔，因为时尚是循环的，你就会发现说你丢掉了
现在你很想穿的衣服，即便那是十几二十年前的衣服，所以后来我就有了这个心痛的经验之后，我就再也不断舍离了。对，就留在那边。那我很好奇，就是Vinka，如果你听到有人有一千件衣服，你会不会想要跟他说你这样子太浪费？不会，因为他有好几麻袋啊，怎么可以说我浪费？我觉得，因为确实我的衣服已经算少了，我太太的衣服。因为我们是做女装的，所以可想而知她的衣服比我更多。嗯，那我有时候就会念她说：“为什么不把衣服丢掉呢？你又没有在穿。”但确实，你有些真的很喜欢的衣服，你舍不得丢弃。在讨论这一题之前，我们先定义一下什么是快时尚。因为我发现每个人定义可能对有可能不一样哦。是，比如说我们一般人想到这个最具代表性就是 H&M 啊、Zara 啊、Forever 21什么 Gap。是。那我不知道这样子定义，两位专家你们认不认同？有没有什么看法？一个是它制造的时间，推出新品的时间快，所以它设计的时间快，它的生产的时间快。那它，我觉得它有点打破过去我们在谈时尚，像春夏 SS、秋冬 AW 这两个系列，快到可能每个礼拜，这些店面就会换新的衣服上来。对，所以就是要够快，这样。对，只要消费者有机会走进去店里或打开你的网页，其实就有可能产生消费的行动，他创造生意的机会就变大了，所以他就一直不停的制造这种机会让你去，因为他有新品才会觉得哦，又有新的东西，哎，我想去看看。所以我觉得快时尚其实确实就是利用这个循环缩短，刺激消费者不断的去造访那个电商，造访网页，反而跟这个价钱不一定是最直接的关系吗？不一定哎，其实现在的就是精品品牌，像大家很熟悉的 LV 啊、Chanel 啊，它一年推出的系列也是6到8个，那等于说你除下来的话，你等于是每两个月你就有新的，或者一个多月就有新的东西可以看。所以你即便是消费精品，你也是反复的，你每两三个礼拜，可能 sales call 你，你就会觉得，哦，我好像有这冲动想要去看新东西。那不知道两位对于他这个纪录片里面对快时尚的批判是否是认同的？有一部分的快时尚的制造产地是在英国，是在西班牙，这是有趣的，因为我们通常在谈快时尚，其实你会想到，这些东西应该会来自于那些工钱很低的地区。我们过往常听到，比如说像是柬埔寨。越南甚至孟加拉目前是全球产量第二大的国家，那更不用说中国。可是它里面谈到的是英国，它在英国里面雇佣了很多的这些非法的劳工，它把这快时尚又放到这些国家的最大的好处就是它出货可以很快。像如果在西班牙制造，西班牙制造完之后它可以直接运送到整个欧洲，如果你在东南亚，在南亚制造的话，你还要经过运输的这一段，它又增加成本，所以这已经打破了那个地域的限制。以开发国家政府应该要去管理才对啊，因为你都已经在英国里面境内了，发生这种违法的事情，那为什么政府不管？我在看的时候就一直觉得，政府嘞、啊，为什么没有人去揪出这种？因为他们如果是非法移工的话，他们就没有正式的身份，所以他们就不用去签约。如果没有合约的话，我们就基本上没有那个关系在了。对，但是在这个事情在南亚，在柬埔寨，在印度其实也常发生。那甚至这些企业、这些品牌，他们会去跟政府说，如果你的最低工资如果能够降的话，我就来你的国家投资的方式。他需要廉价的、便宜的、大量的劳力来做这件事情。那关于这个纪录片，我也想问一下乖总编，你看的时候你的心得是什么？我觉得有两个点让我印象非常深刻，一个是就是 Zara 的老板，他怎么样去突破当时的时尚界的一个现况，他希望能够超越他们，做出比怎么讲，就是跟精品一样的品质，然后他超越他们，要做更棒的生意，所以他到了巴黎去。以当时的时空，他能够想到说，我把速度拉快这件事情，消费者并没有办法去控制生产的人。但是这些运作这些生产单位的人怎么能这么无良，就是去就觉得企业有责任 啊，怎么一直怪我们买衣服？对啊，因为我们管不到，真的没有办法手伸的那么远。那这种观念的建立也很难，你问一般的人说你觉得一件衣服多少钱合理，他
一般人怎么会有概念？是，对，他怎么会知道制作一件怎么样的衣服，制作到什么样的生产成本，它叫做合理？对于一般人来说，要去建立这个数字的观念，其实是很困难，而且非常的复杂，生产的过程。对象或者是管道很复杂，对一般的消费者来说真的太困难。我们在看纪录片的时候感觉到，其实 Zara 它早期的初衷其实是好的耶，但只是到现在就变得好像已经走掉了，对不对？所以早期它其实做的也是一种时尚革命。哎 ，Zara 已经这个品牌其实它在商业模式上是非常成功的，它甚至在商学院里面是一个很重要的被拿出来探讨的一个案例。就十年前我去逛Zara，我就觉得哇，这个品牌真的是太好买了，你知道吗？所以以前十年前我们都买过很多Zara嘛。十年前，对，非常，我其实也是非常。那个时候是蛮正面的一个形象，哎，对对 对，没错。那后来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就是如果他今天要透明化的时候，他的劳工有没有受到比较好的待遇？过去是不讨论的，我们不会觉得做一件衣服跟环境污染有什么直接的关联。你当下是觉得这个价钱我可以接受，这个款式我很喜欢，你就消费。可是，在那个的背后，会不会有很多我们不知道的事情在发生？那直到了2013年的时候，在孟加拉首都达卡，有一栋成衣厂倒塌。那栋成衣厂帮了很多国外的快时尚的品牌代工。那个成衣厂它倒塌之前已经结构其实已经不稳定了，可是为了要赶制订单，却让这些劳工他们继续的在那个不稳定的建筑物里面工作。那因为缝纫机在使用的时候它会震动，所以久而久之就造成了那个大楼倒塌。那废墟里面就找到了很多的这些品牌它的那个 label，就是我们的衣服如果是来自于这个国家，那这间工厂就要有责任来照顾这些劳工们。所以其实我们每一年去孟加拉工作，我印象都很深刻啊，有那种骑三轮车的车夫，然后就穿着台湾的高中生的制服。哎，这是有照片，您是不是有准备照片给大家看一下？我准备两张照片，就是这是一个生产衣服的国家，对，可是他们穿的衣服竟然穿着我们，对，为什么是我们淘汰？感觉好像我们是捐掉的衣服。是什么高中可以问吗？你有印象吗？有光德，我不确定这是在哪里，还有学校，还有学校。那其实蛮有趣的，其实在孟加拉的河边，有很多的衣服的山，因为这些过度制造的衣服，它卖不出去之后会回到这个国家的，变成这个国家的垃圾，或者会不会是？我们平常拿去那个绿色的那个箱子，我们觉得是要捐掉的衣服。对，那个到底有没有人在处理啊？不知道。有过去就是有一些专门在做这种回收事业的服装回收事业的人，那有的现在有时候我们一些衣服上面，比如说现在会很刻意的强调说，比如说服装上面，如果你不能有太多很复杂的拼接。不同材料的拼接，因为这样其实会影响它的回收度。可是孟加拉事件其实已经过8年了，我不知道你觉得它真的有带来根本性影响吗？还是说就大家啊好可怕，然后过2年就忘了？国际上在2014年的时候就发起了一个叫做时尚革命 （Fashion Revolution） 的活动。那刚好那年我们在孟加拉工作，所以那个发起人之一就请我们回来台湾。来推动时尚革命这件事情，可是我们回来的第一年，其实就开始觉得，哎，这是一个很棒的议题，然后就开始找不同的人进来。可是我们到2014、2015、2016，基本上这3年没有任何的单位、任何的品牌愿意来替这个活动发声。那陆陆续续有不同的小的品牌愿意来支持这个活动。最近前几个月又在谈新疆棉好像有问题，可是我们还是会去消费。那我们在消费的当下，消费者其实他本身他是有责任，可是我没有错啊，我只是进行一个交易。对对，那回到这些品牌，他们愿不愿意去修正他们过去的做法？可是这个做法如果在以最大利益为考量的前提之下，在考量那些股东、投资人的前提之下，对，他能够被改变吗？我们可不可以
正面一点看待这件事情，是有办法解决的吗？我觉得解决，我也很难说真的解决，因为现在新一代的消费者，就是年轻朋友，他其实是非常，大家是对于这种社会公益的事情，其实是非常在意的。他们很在意一个企业的社会责任。那如果像是我周围如果年轻的朋友，你会发现说，他如果听到哪一些品牌如果被揭露做了一些不对的事情，他们是真的就会抵制而不去消费。这种比例和这种观念和行动，其实确实在我觉得年轻的消费者之间是有在发酵的。那我们只能影响身边的人，就是说，如果你有听到这样的事情的时候，其实你就是传播给你身边的人去了解和知道。拐总编觉得现在越来越多人有这个意识。我们今天有十位公民来宾，我们来问一下大家，你们觉得我们可以正面看待这件事情？消费者其实在购买的时候是越来越有意识的，可不可以举手？我看一下，大家觉得有意识？有哈，有没有人想要发言？真的都是年轻人，对，都是年轻人，还是有可能，因为我们来到公司主题职业秀的人就很有意思，所以可能也不是很准。有没有什么意见想要提出？我们举手，让我们知道一下，有没有人想要分享你的经验？我现在购物是比较有意思，就是去选择只穿自己想，就只买自己想买的，只穿自己想穿的，然后就会比较有意思选择。但是我自己身边还是蛮多朋友，他们可能就是乐趣就是淘宝集货一大堆，然后一次就是可能做活动是最可怕的，会下单很多东西。对，真的。那我问一下，刚刚讲到这个淘宝集运，有没有人想要说，我就是有买淘宝集运，我觉得没什么好丢脸的。有一个，来来来，我很爱淘宝，可是我不是买时装啦，就是我所有的家具啊，家里的各种设备都是淘宝买的，可是衣服上我是很少买啦。不要怕，不要怕，我没有怕，我是真的，因为我衣服其实控制的很少。他衣服买很少，但有十套沙发。没有。真的就是大家要有意识消费。那我很想问一下，这个 Veronica 是在英国做时装，你会不会有一些不一样的意见想要提给大家？对于就是在快时尚的批判上面，其实我个人只有保留的立场。这因为我觉得这恐怕不仅仅是快时尚，这是大部分成衣产业系统性的问题。然后如果大家像猎巫一样去先消灭这些快时尚品牌，那我觉得在碳排污染、劳工薪资福利、著作权保障，还有就是销价竞争的消费文化四大议题，这是不会斩草除根的。就像是很多高价的公益品牌、奢侈品牌，其实他们也是相当耗材耗能。然后我觉得有必要告诉消费者，就是说，衣柜如果你已经装满没有必要的衣服，当然就不需要再购物了。但是如果呢，我们把整个快时尚的消费族群纳成一个单一主体的话，我觉得会，漏失掉一些辛苦人的需求。还是有一些妈，他们背着娃娃，然后两手各牵一个小孩，然后100块的衣服，150块的衣服，他们真的也就是会想着太浅，然后犹豫很久。要告诉他们说，你要买的少，买的贵，对地球才好。然后他们看着有钱人家每天换不同的奢侈品衣服，就是我没办法说出口，说你不能买。我也相信，就是我们身为媒体，身为全民的社会责任，就是努力的让这个产业链被关注，让消费者知道他们每一次的消费都是表明在选择支持这个经济链上的哪一环。我觉得 Veronica 其实很像准备了一个品牌的这个宣言，非常非常全面。那关总编为什么想要补充？我其实刚刚听到 Veronica 讲的，我就还蛮有感触。就是也许有一些精品品牌，其实他为了追求精致，确实也在制造的过程是不是造成了一种浪费？那他为了要强调他的制作出来的物件皮件好了是那么的精致，所以他可能十个皮革进来，他全部是他把一点点瑕疵通通打掉，这是我对于精致标准的要求。这也是一种消费者心态，就是说，哦 ，OK， 那这个品牌它这么的挑剔，那我如果买了这个品牌的东西，就相对应是我很有品味。为了追求精致的浪费，比如说一场秀，可能它数千万打造，可是可能2个小时结束之后，它全部打掉就变成垃圾。但是只有那么少数的人可以在那里可以看到，这个也是一个人的那种心里面的那种对应在那种啊、哦，我是一个我拥有这么稀有性的东西，我只有我可以在这边看到那种状态。但是比如还有素材的选用，比如现在很多很顶尖品牌，他说我不再用皮草了，
或者不、嗯、我不用真的皮革了。那为什么他们会这么做？因为消费者改变了，还是可以乐观看待。对，我觉得是在这个路上，或者是哎、欸，我是贴近大家关注的话题，或者我是贴近这个世界应该走的方向。直接看大家的衣柜哈，就直接借真章，我就看你们是不是真的有没有这么老实来。我们非常感谢这主动提供衣柜有两位。那在那之前，好有勇气。我先给大家看我的衣柜好了。人家我就是个不会搭配的人，我只会穿一件式的裙子。我跟大家分享，我觉得我个人比较特别的是，因为我是做主持人嘛，所以其实我跟我姐姐还有我的表姐，我们有个共享衣柜，所以基本上我们每个月。都会去对方家拿对方的衣服，好，就说哎我要走喽，然后就拍个照说啊这个十件我拿走喽，然后我可能就再放个十件下去，所以我们会一直这样轮，欸、这很棒哎。对，所以如果跟自己的好的兄弟姐妹有差不多的身材，是蛮幸福的。这是我的衣柜，很棒很棒。对，那我跟这个也很感谢这个韩方，我的衣服量非常的多，我大概是刚刚听到公民里面应该是最多，我大概有600到700件。总编觉得还好，就是这边这边是我床底下的，就是这是一个上限式的床，整理的还不错。对，然后这里面全部都是冬衣，那这边我没有点。然后我是一个 walking closet， 可是我的 walking closet 的外衣服已经满出来了，所以在外面其实还有挂一些衣服。然后平常这边是有取代那个椅背的功能，就是不要让自己穿过的衣服叠在那里。然后这里进到我的更衣室，就是、我以为我自己不会装满它，但发现还是装满，有空间就会装满。对，从小就是我的奶奶是一个做那个跑单帮的。然后也有开服装店，然后所以我其实每个月都会有很多不同的衣服想要跟大家分享，那种很美但是我真的是不会穿的，因为我很想要穿进去，因为这是我妈妈年轻的时候买的香奈儿套装，然后我真的觉得非常美，而且我觉得这种衣服真的很精致，但问题是因为我妈妈其实当年比我瘦，我从来没有穿进去过。嗯，谢谢。这是我的衣柜。哇，谢谢韩方的分享，感谢你。那接下来好像微然对不对，我们很少数男性的来宾来。那主要我这边可能有点小巫见大巫，对，相比之下，我这边大概是200多而已。哦，不好意思，我应该先让你先的，这我的问题。不好意思，不好意思，主要就是大家可能看到就这两个衣柜跟下方的储藏空间。不好意思，我有点偏见，这你有特别收过，还是你平常就这么干净？可能我在等下换下一个镜头的时候，就会觉得有一些落差。啊、主要就是前阵子。我从永和搬到大稻埕这边，那就在搬家的过程中是有蛮强烈意识到，嗯，自己的衣服这样蛮惊人的多，比较素面或是比较就是堆在刚收下来的衣服，哎，这些是衣服们，对，就是刚收下来的衣服还没整理好的，哦，还没整理好，对对对，所以对，就有发现自己其实，在可能学生时期的时候就会花也许是。比较没有那么多可支配 的钱，所以 有做完这些尝试，然后找到自己可能比较适合的风格或者比较舒服的一个穿搭模式。好，感谢分享。而且我们今天来宾里面有一位整理师，哎，是小应。小应，你是整理过很多人的衣柜，有没有什么你常遇到什么很常见的状况可以跟大家分享？我觉得衣服多寡其实不是重点，而是说就是到底有没有造成生活的困扰。那像刚刚就是韩方，他有600多件，他觉得很 OK， 那我就觉得他就不需要断舍离。但是如果说假设当他造成你的困扰，就是不变的时候，我觉得就可以来断舍离。对，等我收到我家人的申诉的时候，我就要找你了。但是我发现啊，就是其实很多人他买这么多衣服啊，其实是因为没有自信导致的，就是他为了要让填满自己。没自信的这一块，所以拼命的去往外求，会顺便帮他们梳理就是心理的这个这一块。那通常梳理过后，然后断舍离才会做得比较顺利。这些断舍离以后的衣服，他们可以怎么样做更好的运用？就是一个朋友，他就是先做了断舍离，他把一些他已经不要的衣服，觉得自己不需要的衣服整理好，然后他就开一个 party， 找所有的朋友来。然后大家就在他的衣服堆里面，哎，自己来挑自己喜欢的东西，然后装在纸袋里面，一个晚上大家都很开心，一边试穿一边玩，然后带回家，对，把它接手给下一个人，我觉得这是一个蛮好的方法。
对，我觉得韩方那个衣柜我是蛮有兴趣的。如果他哪一天想要探索，你我想我们现场做的时候，我们赶快带着纸袋过去。对，就我很想要让大家知道，就是有没有个什么解方，就是比如说现在有没有什么平台，或者是除了自己找朋友，有一些人是把自己好的东西，其实就是整理过之后，他可能就是很便宜的在这个就是拍卖网站上面去拍掉，让另外其他也喜欢的人来买，就像二手书一样的概念。对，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很好的方式，而且也有人，我是有朋友啦，自己专门在做这样子，就是二手的精致的东西，然后我像我如果没有时间整理的话，我就交给他。OK。他扣除一些他的手续费，每个月还会有一点点零用金。我觉得像是这种是一个蛮好，就是说，其实你自己觉得你自己不需要的东西，也许有人真的会喜欢。我们好像来宾里面有一个开二手店的，对不对？是 Zoe， 每个月都会举办一个叫收购日的活动，那大家就可以透过网络报名之后，再到把衣服带过来给我们这样子。那我们是会有一点就是现金的回馈，就是我们当下挑完适合我们可以继续贩售的话，我们就会称重计费再交给大家。那我也想要回应一下前面小印讲的，就是他是说很多人会买过度的衣服是因为他没有自信的关系。其实我们8年来看到非常多这样子的例子。那我觉得除了就是很根本的就是自信心的问题以外，我觉得美感教育其实我们大家真的还要再加强，就是因为我发现很严重的问题是大家会包色，你会拿到一袋衣服里面它会有同一款有5个颜色都买，我刚但它5个颜色都一时没有反应过来包色是什么意思，这是什么专有名词。然后因为像我们最近也有推一个服务，就是说他提供他的身材跟三维尺寸还有他的照片，那我们就直接帮他搭好一套衣服卖给他这样子。很多人他其实是看到 model 图说啊他穿这样好好看哦，然后我就买了，但是他没有去想到说这件衣服是我穿好看还是说我看到 model 穿好看。可能我从国高中的时候就开始买二手衣，我那时候就标新立异，就不想要买跟大家一样的衣服，所以我就会去找不同年份或是不同国家的衣服，然后就是混搭着穿，然后就会开始会有很多朋友就说哎，你穿衣服都好特别好看这样子，然后就一直累积我对于二手衣的喜好，所以我后来才会自己开二手衣店这样子。哪样的衣服其实在市场上是有办法再被买去再被运用的？真正可怕的是一些没有品牌，像是夜市卖的衣服或者是淘宝的那种就是来源不明的衣服，其实是最可怕的。因为那种衣服通常雪纺的材质，它可能你用手撕它就是会破，然后你的扣子一拔它就会掉，那种是绝对没有办法再卖。好，谢谢分享，我觉得这个蛮酷的。 很多就是大家都在想办法解决问题嘛，可能都不一定什么忙就知道。可是刚刚其实有讲到很多，那除了就是在卖或是送给朋友或者是二手或者是跳蚤市场朋友交换都是很好的方法，但我其实最好奇的是，我记得小时候啊，大家那么衣服坏掉或是衣服太大，我们都每一个人家里附近都有个很厉害的修改大哥大姐，修改阿姨，他们都很会修，然后修成一件好漂亮衣服，但现在好像是不是比较看不到了？有一些设计师在做这个工作，就是他会帮你改造你的衣服，但是啊，有可能改的方式，对，确实可能比你买新的还要贵。对，但是如果你真的很喜欢这件衣服，你又舍不得丢，它可能代表某种意义的话，你就会拿去给它改造。修改。那这种，当然刚刚提到那个修改的这些阿姨，对，他们年纪现在就比较大，那年轻人可能又不愿意下来做这件工作，所以他会有个。确实会有一个断层啊，有点快要找不到，都蛮可惜的。有啦，还是有少少的工作室在做，只是要稍微还是要挖一下，不像以前就是左邻右舍一定就是可以碰到这样子。而且现在阿姨都很忙。我们是有位公民想要跟我们分享，来，因为其实还蛮多早期的衣服都会，它其实只是现在版型不流行，但是它其实你现在穿，然后拿去改都还是可以很漂亮，尤其是他们那种布料特别好，然后。我其实也有固定都有习惯会找就是工作室去改我妈妈的衣服啊，或是我奶奶的衣服，然后会去把那些就是旧的大衣改成现在可以穿的版型。其实我觉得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就多去找一下你家附近有没有什么工作室他们在修改衣服，我们就想办法把很多好衣服都拿去给他们修改，然后他们就觉得这工作
好像还可以，这样他的小孩可能就会愿意进来做啦，做传承哈。是，那当然我们今天其实很特别，我们看的这个纪录片，那我们的导演其实也愿意跟我们连线，今天很特别。如果所以现场公民朋友还有我们的来宾有什么问题想问，我们都可以直接问这位导演。我们是准备好可以跟这个导演连线。So just for one, right? Sorry, my pronunciation is probably really bad. My name is Kylie. I'm the host for today. Thank you for getting up and at what 5 a.m. in the morning for us. We really, really appreciate it. So first question from me. What made you want to film this documentary about fast fashion?Oh, because fast fashion is extremely interesting, and also it reflects many things that are wrong in the world we are living today. When we started this project, what we saw is that there are already many films about fast fashion, but at the same time,there is this awareness of people. In general, people know that if they buy a T-shirt 10 euros, is that there will be a problem, that it will be bad for the planet, or also that probably the workers, that fabric that produced this garment will have been exploited. But for our film, we wanted to have a panoramic vision, the fast fashionsystem from like creation of the garment to the end of the life of the garment. So we wanted to understand this attraction, why people are so attracted to fast fashion. 那我不知道现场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想要问我们的导演。Hello, I'm Rita. So my question is, if we don't go by the fast fashion brands like H&M, Zara, then which brands can provide clothes with a variety of styles and affordable prices, especially for students, and convenience like physical stores that we can go to buy? Well, the thing is, in my opinion, is that fast fashion is not necessarily bad per se. There are good aspects in fast fashion. The fact that it's affordable is not a problem. The main problem is that we have too much clothes. The problem is the production, the overproduction, and the overconsumption of clothes. And so...it's difficult to say what would be the good brands. The thing is, in my opinion, what we should do before looking for any brand is just you go in front of your closet and you make a diagnosis of your closet. And what you will see in your closet is that there is probably half of the clothes that you never use. So in my opinion, first thing to do before buying anything new,would be to use what we already own. 好，有没有什么其他问题想要这个询问？那我想知道，就是导演想要借由他完成这样的纪录片以后，他有预期想要做到发生怎么样的影响，或是他有知道有什么影响已经正在发生了吗？对。The clothes, what we notice, is that in the for the clothes, there is really a difference between.What we think and the way we act, in the sense that the clothes, it's what represents us. It's the image we are giving to the others. And so we have lots of fragility there. We want to look good. So even with our intention is to save the planet, the way we will act will be really different because...Yeah, there will be sales in the shop and I will go and I will buy clothes because it's affordable and also because I want to look good. So it's very, very difficult to resist to that pressure. And the fast fashion brands, they know that very well. And they play with those weaknesses that we all have. And it's very difficult to resist to that. So if that's the case, does that mean that there's nothing we can do since we are all so weak? The thing, yeah, I'm not very optimistic to tell you the truth because the
the thing also is that the change should come from the politician, the politics, the governments. The governments, they should put stronger regulations on the companies to have better practices, being from the environment or being for the working condition of the people in the factories. But no government in any country of the world will do that because, well, there is this, well, in general, now in the world we're living in, the government are pro-business, so they think we have to let the companies do what they want to do because they create jobs. And also, if one country wants to do something, the thing is that they will stop doing anything because the companies will say, well, if you put this this regulation on me, I will go in another country. And also, the thing is, one country is not going to decide to do something because the others are doing nothing. 好的，虽然导演已经非常的悲观了，但还是拍了一个很棒的纪录片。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想要问导演？还是有。好，等一下，那我们请雅琴。那我想问一下导演他自己本身觉得这拍摄之中还遇到的最困难的部分是什么？然后另外我还有在看到就是影片中有提到，就是有讲一段是 IG 的部分。那我自己本身有发现，就是像这种我们称为网红的人呢，他去 po 这些影片、po 这些照片，似乎是也影响到民众他购买，就会他也有，我也很想要有。我觉得不知道导演他在他提到这个 IG 的部分，或者是这个网络平台的部分的话，他是怎么的想法的？Yes, so doing that kind of investigation is very difficult. With my co-director, Edouard Perrin, we worked more than 1 year on that film. So there are many difficulties. The first one is that in the world of fashion, we were extremely surprised to see that nobody wants to speak. Everybody knows the fast fashion system, but nobody wants to speak. There is really a code of silence, like an omerta that prevents people to speak. So it took us lots of time to find a former designer from the group Inditex. The problem with the influencers is that, well, first, because they talk to you directly with those YouTube videos with that friendly tone, yeah, they are talking directly to you like they are their friends and your friends. The thing is, it's not very clear when they give their opinion about a product. It's not very clear if it's advertisement or not. The problem of those influencers, what they do is not illegal. It's the fact that just they push you for more consumption and more consumption and more consumption, and this is what creates the overproduction, and this is what will create at the end of the day more pollution and more damage. 好的，那有没有其他的问题想要问？那想要问导演就是关于在材质的部分，像他就有说到一个环保材质，然后其实他在展览会的时候，其实它包装的非常的美好嘛，它已经是新的环保材质，然后是对地球更友善的。可是它其实是有毒物质，跟它会造成相对的影响。可是，在一般消费者在买这些东西的时候，真的没有办法去了解到这么深度跟这么背后的东西。那想要问导演，他对于这部分有什么样的建议吗，或是想法吗？这样。Okay.Yes, for us it was very interesting to tell the story about the viscose because nobody had ever told the story about the viscose, which is perceived as a green, eco-friendly product because it's made of wood fibers. And that what is amazing with the viscose, it's we know from 150 years that the viscose production is toxic, and it'sbasically, the same way it's produced today, it's the same way that it was produced 150 years ago. So for us, it was very important to tell this story. The thing I really discovered is that there is no such thing as sustainable fashion. There are products that exist, processes that exist that could be cleaner, but it would be so expensive
that it's not economically viable solution. Nobody would do that because the clothes would be too expensive. So it's extremely complicated to change the process of production. In the interest of time, I think I'll just ask the last question. So do you think the pandemic will bring any positive change to this system? There is one aspect we wanted to address in the film, and that is in the longer version of the film. The original version of the film is 1.5 hours. It's the about the delivery, because people don't know that, or don't realize that there is consequences about having your clothes delivered. I mean, we all do. It's so convenient. You buy online, and 24 hours after, you have your clothes at home. And in general, it's free most of the time. So yes, great. It's super convenient. But the thing is that there are direct consequences, and there are environmental, and there are social consequences. I mean, first, it's for the environment. The fact that there is more and more and more trucks that are delivering, it's becoming a big problem. And in big cities like Paris or New York, to have all these trucks of delivery is pollution problem. And the second aspect is that there is a social aspect. In France, but also in other countries, the whole delivery systems rely on an army of precarious workers, workers that are underpaid, workers that have no social protection. So to answer your question, the pandemic has made more and more and more deliveries because the shops were closed, and there are consequences. Okay, thank you so much for your time, and thank you so much for filming this wonderful documentary that helped us to raise our awareness in Taiwan. Thank you. Thank you so much for your invitation. Thank you. 谢谢，谢谢导演。Bye bye. Have a wonderful bye. Day. Your day just started. Yes. Thank you. I go back to sleep. All right. Good night. Thank you. Bye. 刚刚这个导演有讲到这个没有永续时尚这件事情，因为冰卡你自己也在做一个服饰品牌，然后其实就是希望大家可以更有责任的做消费嘛。你有没有什么观点想要跟我们补充？因为在生产产品的时候，你不可能说零污染这件事情确实是不存在的。你像我们用有机棉，但是它对土地，你种棉花还是有伤害。你在不管你是用多好的多环保的染料，它最终还是要去处理染过这些废材，所以我们在谈永续时尚，其实只是希望能够将这些冲击降低一点点。但至于那个我这边降了，比如降了5%，可是你那边增长了500%，你还是无法去抵消的。所以还是回到我们真的需要那么多的衣服吗？即使你每天穿一件，你也只需要365件衣服而已，更不用说我们可能啊，今天懒得洗衣服就穿一样的，而且常穿有时候都是上面那几件，对不对？对，所以其实我觉得在台湾可能还好一点，台湾你不会去参加一个 party 然后买一件新的衣服，这个情况我觉得还好一点，不过确实过度消费，造成过度制造，那过度制造就会让我们去促使的另一次的过度消费。那究竟我们这些多的衣服又舍不得丢，我们又没有能力去改造它，所以永续时尚我觉得回到初衷，就是还是希望像我们自己的品牌有一个想法，就是我们就是100乘100，我们一年不要超过100款衣服，我们一款衣服绝对不超过100件，我们希望这个数字能够越来越少。有时候会很矛盾，我们这边跟你说不要买衣服，不要再买衣服，可我们另外一边希望消费者拜托你来买衣服。对，这是很矛盾，因为我们毕竟还是在从事不管公平贸易、少量生产的情况下，这些衣服它还是有人愿意买回去的。那我们用了很多的这种回收的布料，而回收布料，如果你要谈它永续，那就会有消费者跟你说这个布料是谁穿的，有是谁穿过，他很 care。那也许东西贵一点点，但是总比你买10件穿不到的衣服加起来，那个你可以买一件有价值的衣服。
所以这是我们对于永续的一些想法。乖总编刚刚是对这个时尚，他 party 是不是不够？好像你说，对，其实我真的觉得就是说追求时尚，对，因为时装跟我们之间连接，因为他们就是投射出我们心里面的一种对于美好的渴望嘛。嗯、女生想要自己的样子更漂亮，更有吸引力。那我觉得这种时尚的心态的投射，我觉得是。我觉得我们没有办法停止对于这种美好的追求，但是我们就是，我觉得每一个人自己能做，当然就是爱屋惜物的心态啦。就是你对于你拥有的东西，你爱惜它，而不是把它当成衣服，不要把它当成像是卫生纸这样子的东西在用。嗯、那我觉得所谓的过度消费，接下来连接到过度生产这些东西，也许我们在使用它的心态上改变，也许有可能一点点，一点点。不同吧，好卑微哦。我个人觉得最简单，如果未来就是我们慢慢的恢复到正常，如果大家是可以允许开 party 的时候，大家都把一些不管是衣服啊、笔记本啊，用不到但是是好东西的，回去跟好朋友分享，大家对，就好好交换一下，让东西都可以被妥善使用。那今天非常感谢这个冰卡，谢谢乖总编，谢谢我们所有的公民朋友，谢谢你们的补充，还有你们丰富的经验。那我们今天的秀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非常感谢大家的参与。主体之夜秀，谢谢大家的参与，谢谢凯莉、Linka、卢淑芬，还有线上的十位公民。公民们，请留下来分享你们的观后心得哦。其实现在很多的品牌，他们都做了一些针对永续的议题做一些改进，所以我也相信它品质上会越来越好。各种经济模式都是背后是大量的消费去支撑，让这个经济体可以继续运作下去。导演从那个设计，然后制造跟行销的部分都讲，但是就是没有讲到说，如果这些衣服卖不掉的话，那它到底何去何从？我其实现在还很挂心的这件事情。我的做法也是，就是一直看网拍，然后呢，但是没有时间真的去买，所以呢，看久了之后，它下架之后，我就没办法买了。Made in England， 我一直以为是哦，在英国制造应该是超厉害的，结果发现他原来是用那个廉价的那个低价劳工的工厂。只要有越来越多的这个议题能够被带起来的话，我相信这个意识就会越来越强烈。你一定要先想想看，什么是你想要的，什么是你需要的。其实很多衣服都是类似的重复的。当你在淘汰的时候，你对于你自己所拥有的东西，你会觉得其实我拥有够多了。今天的讨论其实都还蛮实用的。那我相信观众看到之后，应该知道说问题在哪里，可是我接下来可以一步一步做的行动是什么这样子。我相当支持，就是公司有这样的节目，然后让大家看到这一面。伊朗的精神疗养院埃桑之家进行了大胆的实验，称之为婚姻计划。所长赞恩医师希望满足病患的亲密和生理需求，计划让他们配对结婚。萨哈尔跟塞弗拉是疗养院里长期相恋的病患，却被医师诊断不稳定，甚至被院方强制分手。精神病患是否适合走入婚姻？什么是幸福？又该由谁来决定呢？周五晚间10点，公视主题之夜秀《婚姻计划》。